我是叔叔，又刷到我了吧？开不开心呀？今天不吹牛皮，只打草稿。太过了，重来。不好意思，刚刚笑场了，重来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海信55寸。来，它的故障现象是带有横纹，还带有闪屏。看出来没有？像这种现象，它就是屏的故障，而且据我的经验，它肯定是没有耳朵的屏。今天飞线肯定是飞不了了，像这种故障现象，只能是技改修复了。来，果然猜的没错啊，它是一张华星光电 D07 的不带耳朵的屏。这是一张很常见的屏，应该维修师傅对它都比较熟悉，因为它坏的也比较多。像这种屏出现这种故障，我们技改它分一种硬改，还有一种软改。今天我主要给大家说一下软改。说软改之前，我给大家说一下 D07 的逻辑板。D07 的逻辑板它其实都是通用的，都可以互换。我们来说一下它到底哪些可以写程序，哪些是不可以写程序的。来，我们先来认识一下 D07 逻辑板的分类。那我们这一种还有这一种，这两种它是第三方开发出来的技改逻辑板。这两种它效果它很好，但是就是价格它会有点贵。那我们这几块就都是原装 D07 的原装逻辑板，它有的是可以写技改程序，有的是写不了。那我们写技改程序是写在这个25上面。那8C1 它是可以写的， 1CB 它也可以写， 1CD 它可以写，但是效果一般。我们 7C3 可以写， 1C3 它是现在暂时它写不了。如果我们遇到这种逻辑板，我们也可以随便找一块可以写的我们来写。如果遇到这种接头不一样，那我们就换根平线，或者换一个那个平线接头都可以。还有也可以直接换一块这个第三方的技改逻辑板，效果非常好。来，现在我来写一个给你们看一下啊。今天我就用这个神器来写，我们直接插到这个25上面，这个25它都不用取下来，直接插到上面就行了。这里一定要插稳啊，插稳之后我们就点这个智能识别，点确定。好，然后打开，然后我们选到相对应的型号，点开，然后点写入，那就写好了。技改程序已经写好了，我们来看一看效果怎么样。来，看到没有？效果还是不错的吧？横纹也没有了，也没有闪屏了，亮度它也均匀了。当然，技改它只是一种保守治疗啊，它只是改变了它的一个工作方式，就是改变了它的一个图像的效果，它并不算是完美，就是说不算是完美修复，这一点你们都懂的。好了，下班回家做饭。